嗨，大家好，我小陈。今天呢是最后一天上山了，明天我就回山东看孩子去了。本来今天我想在家休息一天来着，结果一个大姐跟我说：“陈啊，我看你要回山东了，不行，你明天得上山给我捡点白灵芝去啊。反正高低多少的你给我捡点。”我这一寻思，那就来吧，你给我捡100块钱的就行了，我也不给你捡100块钱的了，我今天捡多少都归你，好不好？捡不着你也别埋怨我，是不是？走吧，先去逛一头去。今天白灵芝少。哎呀，到地儿了！哎呀，还真就不错，你看见没有？老把子还真就给面子，你看，头一棵树就碰这么些。哎呀，哎呦，这几块？3块、4块，哎呦，5块，这一棵树上这就5块。哎呀，还真就不孬嘞。哎呀，老把头挺给面啊，这还想让我接着上山呢，哈哈哈，不行啊，得回家看孩子了呀，整下来他先。哎呦，这块真不好弄了。哎，哦，好家伙，呼哧带喘的，把这5块整下来。但这5块该说不说，是真都不小，你看，看吧，梆梆的动的，现在。啊，跟石头一样。这个白灵芝这样式就是长好了，这个样子就是长好了。如果它长得不好的那个时候，这个边全是那个很水似的，看这个就不一样，是吧？哎，行，老把头挺给面，一下就捡了5块，有时候一下就能捡挺多。哎呀，有的时候要运气不好啊，一天都捡不着大点儿，是不是？不少吧？再去找点儿。你们看这个树上长这些云芝膜，就这儿的。不过这种云芝膜不是我喜欢捡那种云芝膜，云芝膜我喜欢捡什么样的？喜欢那种那个底儿是黑的，然后边是白的，我喜欢捡那种云芝膜。这个也是一种云芝膜，但这种云芝膜我就不太得意它，好吧？这个不要，但是看看还行哈，挺好看的。不要啊哇哇，这才是我喜欢的云芝膜。你看这小杆，小树不大，你看长得满满当当的，你看吧。是不是啊？哎，这种就给它剪点吧。这种是我喜欢的，你看这底儿是黑的，然后这个边是白的，是不是啊？黑底儿白边儿啊，我觉得这样的我就看着就新鲜。把这些剪点吧，太满了，你看要不这个树上太多了。其实这个小树掰回去也行，但掰回去它肯定就不长了。哎，可拉倒吧，我揪点得了。给它就跟见白菜苗似的，给它见一下子。让它有空间长。哎呀，就这点儿，这泡一天泡一片的话，想得泡几天。这是好东西啊！哎呦，这个地方还真就挺多的。你看，这又来一块，这个小树就不大，长这个玩意儿也不小。哎，好吧，长得是不是也不小？
收这一块。来看看我今天捡了多些，1、2、2块挺大，3块、4块、5块，这些就算小的了。你看这么大点的吧，这么大它就长成这样的，这个边已经封了，再后面它就是烂了，你就捡就行了。这个白灵芝就长到冬天。啊，几块了？7块了吧？8块、9块，哎呀，一共加不起来10块，哎，不少。还捡了2个小松塔，你看吗？这个小塔多一点点，但是里边有籽儿，看见吗？有籽儿。这个是让松鼠子吃的，吃成这样的。这是一点云芝膜，这个树上的云芝膜让我捡了点。哎，今年完美收工啊！一划拉，一小背筐。大山，感谢你1年的付出，养活了我们这山里的人呐。今年就这样了，明年再见，拜拜。